越来越胖就会越来越严重啊！花20多万治疗打呼，你觉得身边那个鼾声如雷的男人是不是应该去做一下？笑话，哪来那么多钱呢？如果我说保险可以赔，你有兴趣了吧？但是请先去评估一下是不是重度睡眠呼吸中止症。有位保护就是因为这个去做了达文西手术，就是医生要像操作机器人一样帮他动手术。这种先进科技真的要花很多钱啊！没有保险理赔，有多少人想做啊？其实这个病也不是突然就这么严重，就是从打呼开始，年纪越来越大或越来越胖，就会越来越严重啊。所以保险真的要早点买啊！人还好好的时候先卡位，生病就不怕花大钱了。有被另外一半打呼影响的朋友，留言区给你发泄，也许你会找到很多同病相怜的朋友。关注我吧，风险我怕。